同学们好，我们看一下第33题。汽车的安全气囊在汽车发生车祸时，会利用叠氮化钠的高温分解反应，迅速产生氮气。这个呢，这个 NaN3 这个读作叠氮化钠都读作叠氮化钠，以达到保护驾驶的目的。若在常温常压下要产生73.5公升的氮气，则需完全分解，完全分解要把它划线，多少克的叠氮化钠？叠氮化钠的分子量为65，常温常压下理想气体的摩尔体积是24.5每摩尔公升每摩尔公升。好，这个氮气我们就视为理想气体。好，氮气就视为理想气体。好，那完全分解，那就是最后就没有了嘛，完全分解，所以就没有反应物了，所以最后就没有反应物。好，所以这题考的是化学剂量，这个没有什么。他说生成73.5公升，73.5公升嘛，常温常压下摩尔体积是24.5嘛，所以说73.5除24.5，整除3摩尔，3摩尔嘛。好，那系数比等于摩尔数变化比，摩尔数变化比就等于这边的比例嘛，前中末的中的比例嘛，系数比就等于摩尔数变化比，那就是前中末的中，所以你看这算出来这边是3哦，3、2、2减2加2加3反应前一定没有生成物嘛，反应前怎么会有生成物？所以上面是0。OK， 好，那这样推，这样子一直推过来。OK， 那这样2减2等于0嘛。好，所以的话，那他现在是说，他现在是要问什么？他要问完全分解多少克的叠氮化钠？那就是2乘65嘛。他有说叠氮化钠的分子量是65，所以2乘65，所以是130，所以本题答案选 C，结束。